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五八雅居，联手吧。那女魔王一副被噎住的样子，大眼睛瞪圆了，怒极反笑道：哼哼，你以为我在跟你开玩笑？你知不知道，若不是我刚才拦着你，你现在已经是个死人了。哦，杨开声音意外，神情却是安然若素，淡淡地望着他说道：敢问我是如何死法？女魔王森声道：被人引入陷阱，十几个魔王围攻，其中三个上品魔王，你还有命在。杨开挑了下眉头，若有所思地眺望了一下之前那个血魔逃离的方向，再看看那羽魔道：你如何知晓？十几个魔王，其中三个上品魔王，真要是被这一群家伙围攻的话，还真是有些麻烦。到时候就算能够杀出重围，也肯定会暴露自己大部分的底牌。众目睽睽之下，杨开还真不愿意出现这样的局面。他来魔域这边另有目的在身，虽说玉如梦知道他的本事如何，但别人不知道，玉如梦也不可能四处宣扬，隐藏好自己的爪牙也好方便日后行事。羽魔嘿嘿冷笑一声：怕了吗？怕？杨开桀骜一笑：本座反出星界，在大帝手下逃过性命，被星界伪帝追杀也能侥幸活命，还不知道怕字怎么写的。这话唬得羽魔一愣一愣的，他虽是魔族，但也知道大帝和伪帝是怎么回事，这可是相当于魔域这边的圣尊和半圣的存在。眼前这家伙既然敢反出星界与大帝伪帝作对，恐怕还真是胆大包天之辈。当下懒得跟他纠缠这些，撇撇嘴道：你别管我怎么知道的，反正眼前的局势，有人不想你赢得最后的胜利，已经开始联手对付你了。杨开揪着下巴上的胡茬儿，微微颔首道：如果事情真如你所说，那本座便承你一个人情，日后若是碰到麻烦了，去圣尊行宫找我，能帮得上的我绝不推辞。他并不怀疑对方所言，因为在这种地方骗自己没有意义，更何况羽魔善射，目力也是极佳，厉害的羽魔甚至能修炼一种神奇的瞳术，能看到许多旁人看不到的东西。当然，这一切的前提是他能在这场乱斗中活下来。杨开现在不杀他，可不代表最后关头不会冲他动手。真到了那一步，谁还管什么人情不人情啊？你若死了，我要你的人情有屁用啊！羽魔嗤笑一声：那你欲如何？杨开斜视着他，对方看到了一些情况，特意跑来阻拦自己落入陷阱之中，肯定不是善心发作，而是另有所图。联手吧。羽魔虽是女人，却也爽快至极，直接道出了自己的目的。你跟我联手？杨开眨眨眼，伸手指了指他，又指了指自己，嘴角慢慢勾起，笑容渐渐扩大。羽魔的脸色却是阴沉如水，暴跳如雷道：混蛋，你敢瞧不起我？这般说着，手上劲功一拉，一根利剑便搭在了弦上，一副要给杨开点颜色看看的架势。对不起对不起。杨开伸手虚汗，示意他莫要冲动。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是什么意思啊？羽魔咬牙切齿，对面这混蛋的笑容分明有一种蔑视的味道，他绝对没有看错。我是人族，你是魔族，这样联手，我觉得好怪异啊。
杨凯随便找了个借口，不过仔细想想，有这么一个帮手倒是省下他很多功夫，或许就不必暴露太多了。真的？雨魔侧眼望着杨凯，明媚的大眼中全是不信任的神色。杨凯举起三根手指朝天，一脸严肃道：真的？雨魔这才将利剑收起，哼了一声道：你最好别骗我，否则，哼，没什么好下场。顿了顿道：人族魔族又有什么关系？反正你已经走火入魔，反出星界。如今的你虽不算纯正的魔族，却已有魔性，早晚都是我魔族中人。再说了，就算你还是人族又怎样？老娘就要跟你联手，谁不服我打谁。好。杨开冲他竖起了一个大拇指，摸了摸脑袋道：我还有一个疑问。讲。你我若是真的联手破敌，那么到了最后该怎么办？雨魔抿嘴一笑，笑容里却满是残酷冷厉之色。哼，当然是谁活到最后，谁赢走那个奖品了。哦。杨开一副恍然大悟的样子，打了个响指道：就是说你我之间最终还是免不了一战。雨魔戏谑地望着他：你自裁也是可以的，反正你也不可能是我的对手。杨开哈哈一笑：保持这个自信，你是最厉害的。雨魔一脸不爽，杨开忽然冲他伸出大手，一脸肃然地说道：杨开。雨魔皱了皱眉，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怎么回事，也同样伸出自己的一只手搭了上去，不冷不热地说道：波雅。手心忽然被挠了一下，痒痒的，波雅立刻冲杨开破口大骂：妈的，你占我便宜。怎么说着，连忙将手从杨开手心中抽了出来，打起冷战的同时还不断地将手在自己的身上的衣服使劲擦拭着，一副恶心到不行的样子。杨开目瞪口呆地望着波雅：你真是喜欢女人的。第一眼看到这个女人的时候，杨开就在想，这一场乱斗怎么会有女魔王报名参加？难不成有什么特殊的癖好？现在随便这么一试探，才发现事情真的跟自己想的那样。眼前这个前凸后翘、身段妖娆、姿色不俗的女魔王，真的有着与众不同的兴趣爱好。哼，老娘喜欢什么人，关你屁事。波雅怒骂道，被杨开当面戳穿这样的隐私，也没有丝毫羞愧之色。这女魔头吃屎长大的吧？杨开心中腹诽，懒得计较他这恶劣的态度，转头又望了一眼之前那血魔逃遁的方向，开口道：你既已看穿了那些家伙的阴谋和部署，那么想来也有应对之法了，说来听听吧，你我要如何联手？波雅嘴角一勾，戏谑地望着杨开道：当然是你冲锋在前，吸引火力，我埋伏在后，将他们一一射杀。这是个最简单直接的方案，对杨开来说没有半点安全的保障，毕竟谁也无法保证波雅是不是跟那些人一伙的，更无法保证他会不会在背后趁杨开不备射上一箭。他说完这些还以为杨开会拒绝，然后跟他一起讨论个更加完善的方案出来，谁知杨开只是了一沉思，便颔首道：好主意，就这么干了。波雅的眼中顿时闪过一抹错愕，这家伙的反应跟想象的有些不太一样啊，他对自己就有那么大的信心吗？下一刻，波雅便感觉自己的肩膀被拍了一下，悚然一惊时，却见杨开肃然地望着自己：就让我们联手大闹一场吧。波雅的背后出了一身的冷汗，他根本没反应过来就被拍中了。换句话说，
刚才面对这个男人，若是想要杀他的话，搞不好自己已经陨落。这是一个警告吗？波雅黛眉皱起，忽然又笑了起来。杨开的表现越是强大，那么与他联手的成功率也就越高。他还真怕杨开不够强大。山峰之上，血光驰来，露出此前那个离去的血魔身影，脸上满是无奈。四周引力的魔王们见状纷纷现身，围聚了过来，凑在一起窃窃私语。好几位魔王顿时露出愤懑的神色，没人知道他们在交谈些什么，但观众席上的魔族们却几乎能够猜到他们交谈的内容，无非就是诱敌失败，另谋他策。就在这时，观众席上忽然传来一阵喧哗之声，所有人都怔怔地朝杨开与波雅望去。只见这一男一女已经商议妥当，似乎有了联手的打算，正循着那血魔离去的方向追踪而去，只怕用不了多久就能抵达之前的那个包围圈。小五伸手掩住了红唇，一副不可置信的样子，他背后的那个魔帅更是伸手揪着自己的头发，一阵呲牙咧嘴的哀嚎。他要干什么呀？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啊，疯了疯了，彻底疯了，我的魔镜啊！原本见一个魔族忽然出现，在关键时刻将杨开给阻拦下来，他还天真的以为杨开气运加深，连这样的陷阱都能避开。谁知道那羽魔也是个白痴，竟跟着杨开一起朝陷阱主动踏去。这两个家伙都嫌自己的命太长了，是不是？这魔帅都不忍再看下去了，再看下去生怕自己会神经衰弱。雪斗场内，杨开一路畅通无阻，身侧已没了波雅的踪影。这女人已经隐匿了自己的一身气息，尾随在杨开身后十里之地，不紧不慢地前行。她不可能轻易将自己暴露出去，除非到了他该出手的时候。几十里地，不到片刻便已抵达。伸脚之下，杨开以礼而来，抬头仰望，只见山林之间郁郁葱葱，风吹树叶，颇有一种草木皆兵的威耸感。神念感知之中，里面确实隐藏了十几道魔王级别的气息，更有三道极其强大，达到了上品魔王的程度。这一切都与波雅之前提供的情报无误。他气定神闲地站在原地左右观望了一阵，观众席上的小虎已经气闷到几乎无法呼吸了，一个劲儿地在心中哀嚎，别进去别进去，那是个陷阱。他背后的那个魔帅也是屏住了呼吸，一瞬不移地盯着杨开的身影，祈祷他能发现什么端倪，然后远离这个地方。下一瞬，众目睽睽之下，只见杨开伸手在嘴边圈成了一个喇叭，提起纵声高呼：有人吗？声浪汇聚成形，仿佛雷音暴轰，竟将他前方的一排树木吹得左摇右晃，树叶哗啦啦一阵作响。那魔帅直接瘫软在自己的椅子上，一副有气无力，马上快要死掉的样子。十里之外，正隐匿着身形缓缓朝前靠近的波雅也是脸色一黑，忍不住拍了拍自己的额头，这家伙搞什么鬼？被你这么一喊，那些埋伏在前面的敌人不是全都知道你来了，哪儿还有什么出其不意的效果？波雅忽然发现自己找杨开合作恐怕是个错误的决定，让他有一种掉头就走的冲动，反正杨开的死活也与他无关。山峰之上，那十几个魔王还围聚在一处，似乎是发生了什么争执，左右商讨不定，这一瞬间却都是齐齐扭头朝山脚下望去，个个露出惊喜之色。本以为诱敌失败就要再辛苦部署，谁知道猎物居然主动送上门来了，这可真是运气来了，挡都挡不住。十几双目光迅速地交汇一阵，
下一刻，其中一个魔王便冲天而起，直朝山脚下掠去，其他人则迅速隐匿身形，收敛气息。这一次出动的魔王不再是之前那个血魔，毕竟那血魔已经被杨开击退过一次，再让他出面的话，搞不好就要让杨开起疑，所以由另一个魔王接替了诱敌的重任。听五炼巅峰第2911集。听众朋友们，您刚刚收听到的是五炼巅峰，作者默默，演播人巨五八雅居。